地藏菩萨本愿经，我们念经文：护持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善男子、善女人，以大圣经典深深珍重，发布施一心，亦读亦诵，忠义名师教士令俗，贤德贤望，动经年夜不能读诵，是善男子等有说业障未得消除，故以大圣经典无读诵性。如是之人闻地藏菩萨名，见地藏菩萨相，既以本心恭敬澄白，更以香花衣服饮食一切玩具供养菩萨，以净水一禅经一日一夜安菩萨前，然后合掌请福，回首向南，临入口时自心郑重，湖水既毕，肾五性酒肉邪淫妄语及诸杀害，一七日或三七日，是善男子、善女人于睡梦中具见地藏菩萨现无边身，于是人畜受灌顶水，其人梦觉即获聪明，因是经典一粒耳根，既当永记，更不忘失，一记一记护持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诸人等衣食不足，求则观厌，或多病疾，或多凶衰，家宅不安，眷属分散，或诸横事多来，物生睡梦之间都有惊怖。如是之人等闻地藏名，见地藏行，自心恭敬念满万遍，使诸不如意事渐渐消灭，既得安乐，衣食丰溢，乃至于睡梦中悉皆安乐。护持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或因自身，或因公私，或因生死，或因疾事，入山林中，过渡河海，乃至大水或惊险道，世人先当念地藏菩萨名万遍，所过土地鬼神未复，行住坐卧永保安乐，乃至逢以吼狼、虎狼、狮子，一切毒害不能损之。佛告观世音菩萨，是地藏菩萨以阎浮提有大因缘，若说以诸众生见闻利益等事，百千劫中说不能尽，是故观世音如以神力流布世经，令娑婆世界众生百千万劫永受安乐。而是世尊而说偈言，那么在这一段里面呢，这个是佛陀对观世音菩萨讲，其实这一段里面也传了三个法啊，也有三个法在里面呢。这个不注意的话，很快你念过去就不知道里面有三个法。第一个法呢是聪明增记忆法啊，这个可以令你聪明啊，增加你的记忆力。那么第二个法呢，是可以讲是梦安法，梦安法也可以讲是这个破一些这个邪祟的啊，破一些邪祟的法。那么第三个法呢是平安法，很多人都喜欢求平安嘛，那其实第三个法就是平安法啊。我
读过以后，知道这个佛陀在这一段里面呢，又传了三个法。他这边讲啊，就有人呢、啊，这个不能读诵，不能读诵什么呢？大圣经典。你这个记忆不好啊，今天读了，明天忘掉。那么有些是这个样子，你读过闲读闲忘，刚刚读过你就忘掉了，这是记忆不好，有些没有办法去理解，啊，这个智慧有限，你没有办法去理解这个经典里面的这个意义，那这个是你就算学了10年，结果还在起步。等于零一样的。那按照佛陀讲，这里面有口诀，具意本心恭敬澄白，就是在地藏像面前呢，很老实的跟地藏菩萨讲，或者写书文也可以，你也很老实的写，然后我这个记忆力不好啊，智慧很差啊，希望地藏菩萨帮忙。能够让我记忆力增强，那么理解力增强，能够深入经藏，然后供养香法、衣服、饮食、一切玩具。很多人问我说：“哎，地藏王菩萨还要供玩具啊？” 啊，这个，他的玩具啊，这个是这样子的啦。那古时候佛陀他是讲是说。任何一种啊，使人欢喜的东西，都称为玩具的。好像是说你的古董啊，供养古董啊，这个奇珍啊，七珍八宝啊，这些啦，啊，不是什么玩具啦？难道 啊，那个小孩子玩的玩具啊，昂啊飘啊，请拎啊，这个不是这些东西的啊。以净水一禅，就是像那个啊，净水是清净的水这一杯，经过一日一夜，安菩萨前，然后合掌请服，喝下去。那喝下去的时候啊，它重点在回首向南，因为地藏王菩萨在南方啊，在南方。他的这个住的地方是翠微宫，是在南方。回首要面首向南，很郑重的把这一杯水喝下去。啊，入口时自心郑重，湖水既碧，要注意了，不要吃五性酒、肉、邪淫、妄语、诸杀害都不可以有。7天要做7次，或者是3、7日21天，7天或者是21天，时间是7天21天。那么要忌口，要忌口，那么要回首向南，入口时自心一心的意思的郑重的浮水。那么他这个五性啊，这里面学到这个五性，五性是什么呢？在天图啊，他是这样子讲，有一种冲，叫东冲、池冲、南冲，啊，这个冲啊有3种，东冲、池冲跟南冲，这个不可以吃大蒜。大蒜不吃，另外还有这个飞，啊，飞菜，飞菜好像是属于韭菜了，啊，韭菜了，啊，韭菜就是飞菜。另外还有一种就是星蛆，星蛆中国没有的，在天竺才有，所以那不怕啊，反正这里没有得吃。你这个韭菜、大蒜、各种的葱。就叫做五性，7天或者是说21天，
那么你这样子每一天喝这个水啊，就会变得很聪明。他这样子在睡梦中啊，具见地藏菩萨现无边身，以世人处受灌顶水，其人梦解即获聪明。那么因是经典一粒耳根，即当永记，永更不忘失，一句一记，这个记忆力就会变好啊，人也会变得聪明。这已经在教你了，聪明增记忆法，聪明增记忆法，用供养的，那你这个供养啊，用供养的方法，那么很慎重的把这一杯水喝下去，还有面孔要向南方，跟地藏王菩萨祈祷。那么时间是7天跟21天，那记得在这7天跟21天当中，不要吃五性，跟酒、肉、邪淫、妄语、跟杀害，啊，跟杀生都不可以有。这是第一个方法。那么第二个呢？他又告诉观世音菩萨，一般人家中啊，经常走这个不好的运气的时候啊，有时候这个像经济会发生困难呢、啊，那么会生病啊，这个房子无缘无故也会倒塌 啊这个有这个凶相啊，凶衰的相出现啊，那么家里也不安啊，一下子这个病那个病啊，啊眷属分散不平安啊，很多意外的事情啊，出气啊，跌倒啦、啊，又是啊车祸啦，又是受伤啦，晚上做的梦都是不好的啊，睡梦之间呢、啊、都有进步啦。这里面他有教你呢啊，世人等闻地藏名，见地藏行，自心恭敬，念满万遍，要念南无地藏王菩萨，要念满一万遍，所有不如意的事渐渐就消灭，既得安乐，衣食丰溢，乃至睡梦中悉皆安乐。就念一万遍的南无地藏王菩萨，他这里面讲就可以睡梦，你就晚上在睡的时候就很平安啊，梦境也是很平安的，一切都是很好的。那平时呢，你这个家里一些的不好的事啊，通通都可以化解掉。这个可以讲是属于这个梦安法，是属于梦安法。另外呢，这里有平安法，他第三个又讲平安法。他这里讲啊，这个观世音菩萨说，未来是有善男子善女人，或因自生。什么是自生呢？是说去帮人家生产，自生就是帮人家生产，或因公私，有些是公事，有些是私事，或因生死啊，自生就是生啊，死的话好像你要回去啊，好像这个祖先啊或者先人啊，这个死亡的时候啊，你要那个哦，不是啦，祖先早就死亡是不是，我先好像是说这个长者啊过世的时候啊，你要去送上，这就是死。或因急事，有很紧急的事啊，入这个山林中，到深山里面呢、啊、或过渡河海，渡海呢、啊、乃至大水或惊险道，那里都是很危险的这些道路。这个时候啊，这个人应该要念地藏菩萨名万遍，也是念
地藏菩萨的名一万遍。所过的土地鬼神为父行住坐卧永保安乐啊，乃至逢蚁虎狼狮子一切毒害不能损之。这个都是重点，这个是属于平安法，跟前面这个梦安法是差不多了，所以合起来应该是属于这个平安梦安法啊，平安梦安法啊。其实他这里面所讲的这个都是会遭遇到的，因为现代人啊，以前古代啊，那个佛陀他当然不知道啊，这个你出门啊做什么啊，他可能是知道，但是他没有讲，因为那时候讲也是太那个了。他假如是佛陀生在现代的话呢，他就会讲啊，你坐飞机啊，啊坐飞机啊，坐轮船啊，开车啊，那时候也没有汽车吧。哦，他这里面都没有讲你开车啊，对不对啊，坐轮船啊，那时候还没有轮船啊，或者是那个啊坐飞机啊，他假如生在现代他就会这样子讲。其实他就是在讲这个的，你不管是公事私事哦，或者是说你要去看亲人，那么亲人在别的国家你就是要坐飞机的，要过海的话要坐轮船啊，那么要不是乘飞机就是那个，那么要很远的话你要开车啊，都是很危险的事情，那么都会有意外的。所以你要念满南无地藏王菩萨万遍啊，你就平安了啊，大家都身上不用放这个平安符因为你只要念满一万遍的南无地藏王菩萨就是平安符嘛，这个就是平安符了，他释迦牟尼佛已经教你了。那你坐飞机也平安了，坐轮船也平安了啊，你这个不管怎么样你开车也平安了，开车也是很危险的哦啊，我讲过啊，开车经常有车祸的啊。今天我收到这个中正理工学院第十四期啊，这个毕业同学的有一些已经过世的死亡名单有三个重点，三个很容易死的，一个是脑溢血，就是脑溢血，头脑里面血管爆裂脑溢血死的，是主要的这个令你死亡的原因之一。一个是心脏病啊，心血管阻塞或者心脏停止，心脏病死的是第一跟第二的，这脑溢血跟心脏病。第三个是车祸，车祸就死了好几个。所以不要小看车祸啊，车祸有真的是死了是很恐怖的，所以也算是死亡了一个很大的原因呢。一般来讲我们现在看这个看经典里面呢，逢蚁虎狼狮子一切毒害，我认为虎狼狮子现在在社会你已经看不到了，对不对？你说哎，我到了西雅图趟，哎，看到老虎那是唬人的那是唬人的，那根本骗人的。你说哎，我今天啊到了那个 Lemon City 看到一只狼，那是色狼真正的狼你看不到啦，对不对？你说哎，我到了这个 California 到了加州的 Los Angeles 看到狮子，哎，没有错，你在动物园看到啊，动物园是有。现在这个虎狼狮子是什么呢？是车子，满街上都是老虎，满街上都是狮子，满街上都是狼。你这个过马路也要走，连走路都很危险的。
不要说你开车了，连走路都很危险。很多的我们现在生活中的地址有400万地址，发生车祸的几乎也是每个月都会有的，每个月都会有的，经常有这个发誓来啊，信来啊，啊，父亲啊过马路的时候啊遇到车祸啊，莲花这个飞机啊，在维吉尼亚州的发生车祸，经常有发生车祸的事情发生啊，最近的也有很多的这个车祸的，要念满一万遍，念满一万遍南无地藏王菩萨。自己开车也要小心一点了，不是自己念满一万遍以后就可以乱开车了，不是的，念完一万遍以后就可以，还有那个医生也要开车要小心一点了，不可以超速的，你老是被抓了，一年被抓了四次，啊，一年被警察抓了四次，开了四次罚单，这都不可以的。这个我们啊，基数要好，开车的基数，师尊的基数当然是啊，不是说很好，但是呢我很守交通规矩啊，警察只要给我开罚单是因为我开得太慢是因为我开得太慢，所以他才给你罚单，说叫你开快一点，这个是这个65到70的，你开55啊，这个佛齐讲我开车啊，这个仙呢、啊、这个啊 ,Toto, 啊 ,Toto, 乌龟啊仙呢、啊、那个 Toto。这个我们呢、啊、本身来讲啊，平安的确是很重要的。你像那个坐飞机我们晓得就很清楚了。我们生命呢、啊、一般人的生命呢、啊、是交给飞机。你一上飞机你生命就交给飞机，那一架飞机的。但事实上不是交给飞机。也可以讲呢、啊、是交给飞机跟驾驶员。因为驾驶员是机数上的问题。飞机呢是这一部飞机的机件的问题。有时候不是人为的，人为是驾驶员。但是有时候机件出毛病的时候啊，不是驾驶员的责任，是这一架飞机啊里面的机械故障。所以一上飞机就等于你把生命交给飞机跟驾驶员，你说是不是？上轮船也是一样啊，也是一样，是把生命交给这个驾驶员跟这一艘轮船。念满一万遍南无地藏王菩萨，我们的生命呢、啊、交给地藏王菩萨，地藏王菩萨会使土地鬼神来慰护我们啊，保护我们。你念南无地藏王菩萨，不是把生命交给飞机轮船跟驾驶员，而是把生命交给佛，这个很好的，那么你睡梦也会平安，一切也会丰益。这个聪明真记忆法是太好了，这个是很好的。很多人啊都是这个啊记忆力不太好，师尊本身的记忆力是很好了，我认为我自己本身的记忆力是很好，但是难免还有忘掉的。难免还是会有忘掉的。那么聪明呢，我不认为我很聪明，因为我自己本身很认真，我个人对于啊这个佛学是真的很认真，做任何事情我是很细心。那么我自己读书啊也做笔记，也深入它的要义里面，很珍重啊，很珍惜啊，自己本身所学习的东西。
而且我还会复习。好像我看过一遍以后啊，认为这样不够的话，还是要复习。我不认为我自己本身很聪明，也不认为我自己的记忆力很好。那么我是重于这个做笔记，那么重于这个重复的这个复习，做任何事情呢，这个事易则立，事不易则不立。每一件事情我都先预备做好的。那么我希望大家呢，能够学这个法，在我们密教里面还有西空场菩萨求闻持真言法，这也是可以增加记忆力的。但是这个又有它的口诀啊，比较难一点，它必须要在日食日，日食跟夜食的日子。才能够喝那一杯水。你平时那一杯水呀、持这个西空场菩萨咒啊，已经持得很久了。但是要等这个日食跟夜食的时候，把日食跟夜食观想到水里面，才把这个水喝下去。这个是西空场菩萨法。今天佛陀教我们的这个法更好。你根本不用日食的日子，你也可以做夜，不是夜食的日子，你也可以做，只要7天跟21天。那么记得一个口诀，就是面孔向南，面孔朝南，南是这边呢，面孔朝南，你面孔要朝南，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这个法更好，这个法更加的好，但是这个法要记五性。要不可以喝酒，要吃素，不可以邪淫，不妄语，妄语蛮难的哦，要记住哦，这个妄语也是很难的哦。你每讲出来的话都是真实语，一句假话都不可以讲，也不可以杀生，这个都是很，这个都是重点。我希望每一个人都珍惜释迦牟尼佛所传下来的这些法，聪明增记忆，睡梦平安，还有平安法。你们知道了，这里面已经很多法了，还有护法的法，还有求愿的法，还有梦通的指示法，还有超度法，就是在这一段里面呢。释迦牟尼佛告诉观世音菩萨，这里面呢讲的全部都是佛法。今天就谈到这里。Om Mani Padme Hum。